自好，各自坏，各自生活的自在，毫无关联的存在，直到你出现在我眼中，躲不开，我也占领你的心海，充斥着你的空白。为何出现在彼此的身后又离开，只留下在心里深深浅浅的表白。谁也没有想过再更改，谁也没有想过再想回来、哦、我不明白，哎呀，哎哎，什么呀？你这是？那孩子也在那躺着呢。你今天来干什么呀你？啊，我这跟陈勇聊得好好的，你这就把气氛都给破坏了，你知道吗？陈勇，老唐。啊，我还以为有别的女的在屋里呢。抽风了吗你？说冰呢？我说冰打电话。什么什么说冰？别给我提的啊！陈勇。嗯。有两天没见了吧？嗯。你坐呀，别站着。坐坐坐坐坐坐。哎。哎，陈阳，受了哎，真的。这我媳妇儿，你干什么呀？媳妇，这什么媳妇儿？你是离了几年了？三年。三年了都。嗯、哎，陈阳，你好看了，真的。真的，不光好看还瘦了。我跟你说，你们俩离得对，真的。嗯。没个好。真的。别胡说八道。你就跟我似的，一样。别说话，别说话，兄弟。全完蛋。谁跟谁在一块过长了，没个好。真的。他不可能真的。有心事儿。哎呀，完蛋了。咱俩再聊去吧，给弄点蜂蜜水喝解酒。儿子，你择校费20万，你赶紧的，别给耽误了啊！哎，放心吧，我能凑着，应该基本凑够了。儿子的事儿肯定是第一位的哈，你放心。啊，啊，那你那个慢点啊。你怎么还？你别给我吐地毯上！你这陈阳最喜欢的地毯，快！二十万啊！哎，我这应该送送他去啊！山大夫，跟你一样，没人敢欺负。不满意啊？那要不叫二狗子？有病啊你！
叫什么呀？要不随我姓吧？啊，叫唐老鸭。干嘛不随我姓啊？就你姓，你这姓不好取名字。怎么不好取了？你看硕硕什么？硕主，硕大无比。这，讨厌，还是随你姓吧，就叫糖葫芦。行，只要你高兴，叫什么都行。还想说点正经的，叫啥？走走走，先把它拿下。姓名，快点叫什么呀？添名字呢？哎，要不就叫三儿吧。什么三儿啊？就是小三儿那个三儿。你们别笑，说认真的呢。你看啊，已经有三儿了，这样以后你就不用再担心我出轨了吧？那万一你以后要是有个什么小四、小五、小六呢，是吧？那你可真是瞧得起我。那这样，今天我就当着三儿的面发誓，我此生绝不辜负硕冰女士。你自己说的？我自己说的。该你了，你也得当着三儿的面起个誓啊。行，我此生也绝不辜负硕冰女士。先别让三儿咬你。行呀，你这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你还笑啊你？怎么着啊？有没有火啊？那谁嘛？来，不是你这是不能还呀，还是你不想还呀？我作为一个局外人，按理说呢，我不应该表达任何意见。但是的确，这事儿放我身上，我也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但是这是你专业呀，这不叫什么危机公关吗？他就真的没招了吗？损失已经造成了，视频是从我的 ID 发出去的，那怎么办？你说你这公司啊，弄到今天这规模多不容易，你想想你当年吃的那些苦啊，你不能说这么着就算了，太窝囊了。你少说我，你还不如我呢，媳妇儿孩子都跑了，你们比我更窝囊。你懂什么呀？那是因为我跟陈阳之间，对吧？我们俩之间横亘着一条非常现实的一个问题在那儿，对吧？你说你一单身汉，你结婚了吗？啊，你有孩子吗？你知道现在养一孩子多难吗？我那报社对吧？你也了解，不光是看不到前景，而且我们还在不断的跟这个社会上的负面的这个力量在做斗争。你现实就是钱的就是爸爸，儿子又生小，对吧？花这些钱我真的不知道上哪给他弄去。算了，不说了啊。你比较惨啊，咱俩不比惨啊。啊，你惨你厉害啊。同是天涯沦落人呐。我一直以为我挺了解他的，认识我们俩的人都说他是女版的我，我是男版的他。我们俩眼瞅着马上就要结婚了，怎么就成这样了？你就想想啊，我们跟月亮相处了45亿年了，我们只能看到它的一面，另一面我们完全不了解。
今儿且如此，仍何以堪呢？但是你放心啊，当年地下室里跟我住了三年，咱现在上楼了啊，我不会让你流浪街头的，有我一口饭吃，绝对饿不着你啊。你不是从他嘴里边问不出来为什么害你吗？我就不信警察撬不开他的嘴。幺幺零，干什么呀你？你干什么呀你？我干你干不了的事儿，用着你吗？人警察同志挺忙的，哪有闲工夫管你这事儿？你瞎给人添什么麻烦你？不是你不是就想知道他为什么他这么着害你吗？老沙，他是硕兵，是硕兵又怎么了？他是我未婚妻。法律上他没罪，道德上他没错，感情上呢？感情上他这么做，他对得起你吗？告诉你啊，两条路，要不然给他打电话问清楚，要不然就报警。德行，我给你拿件衣服去啊。即使是意外，也只能说明你们的保障措施不到位。那么多公关公司，人家都没出事，怎么到你们这儿就进了呢？您消消气，消消气。您看这样行不行？我们在费用上可以做出让步。这不是钱的事儿，贵公司对于我们来说已经没有信誉可言了。对不起，老板认为还是解约比较好。我们不想承担任何风险。您再考虑一下好不好？哎，不是，商谈一下。王总，王总，切切切切切。您跟我们再继续优化这个方案。先生，请您先走吧。您再多休息一下。没有，我们可以再商量。放弃了。你觉得他会帮我吗？叶老板一向看重你。开公司不是办慈善，别说我，就是他们自己集团内部。如果出现损坏公司的情况，一样割肉跑掉。老大，你也别太难过了。是，这次我们是被人害了。不过我跟着您闯荡公关圈这么多年，咱什么妖魔鬼怪没见过呀？不都让您给降服了吗？
可能这次降不住了。你跟大家说，我会给大家每个人都写好推荐信，包括你。哥，其实现在大家也不需要什么推荐信了。这次公司的信誉崩了，大家更需要的是养家糊口。说了吗？什么呀？拓文那边破产了，肯定跟武螳螂脱不了关系了。对了，我怎么不是跟他那个？呵呵，那边破产了，这边就该升职了。嘘嘘，不能吧？瞧着吧，最后不哆嗦。来，大家把手上的工作放一下，我宣布一件事情。Jane 来到易迅七年了，一直都是工作积极，业绩出色。经公司高层研究决定，即日起升任她为公司的 SAD， 高级客户总监。希望 Jane 再接再厉，带领大家为公司创造更辉煌的业绩。我一定全力以赴，加油！我说对了吧？你说的从来就没错过。是不是可以？没事没事。那就给您拿17万啊。来吧，这是老大所有的钱了，拿得出来的，拿不出来的，都在这儿了。老大把表都给卖了，咱们跟老大这么多年都是自己人，别嫌少。坤儿，你帮我们跟老大说。
无论什么时候，只要他需要，我们随时回来。对，对，随时回来。我们愿意跟着老大，东山再起。谢谢大家。商场如战场，没有感情可讲。一步走错，满盘皆输。可是这么多年，我跟着您，从创业开公司到现在，咱多不容易啊！咱就这么算了，您就不想查查？到底是谁害的您？咱拓维不能这么不清不楚的就没了呀！您不能这么放弃。我知道是谁干的，但我不明白的是，他为什么要这么干？放心。放弃不是我的做法，我会搞清楚的。这一天辛苦你了，回家吧。老大，还是那句话，只要您需要，我随时都在。先想办法把自己养活。怎么样，老沙，还行吧？太行了呀！我这儿可是市中心 CBD， 我去，这大落地窗啊！哎，老沙，苟富贵，勿相忘啊！哎，不是你这个穷酸秀才啊，你就这么糊弄我？你好歹弄俩小菜来，这就不错了啊！这个月的工资刚到手，哎，行吧，行吧，行吧，随便坐吧，就坐这儿了。哎呀，哎呀，
哎，我说这个，跟着我这三年地下室没白住啊，我这赞助也算值了。来，老商你放心，哥们儿永远忘不了你的盒饭加啤酒，为了还你牛排加美酒，孝顺孩子，气不死你。来来来。你看啊，你这个大老板都当上了，我这还是个小记者啊，我什么时候能混上主编呀？我行了吧你？我这都是打光棍一个人拼出来的，哪像你啊？老婆孩子热炕头，知足吧？不是，但你看你这光棍，你实现了你的理想，对吧？你说我那理想，这都就是这柴米油盐给吃上了。这大喜的日子你怎么这么丧啊？就不能说点好听的？啊，是是是是是是，这个我祝唐的老板这个雄心创大业啊，壮志写春秋，凌霄挥巨手，立地起高楼，怎么样？这词儿硬吧？太硬了。哎呀，老张，你刚才说到理想。你知道我最大的理想是改变世界呀。没错。你还真是这理想啊？当然。年轻，这个吹牛不用上税啊。哎，你就这样，你别光是嘴上说的漂亮啊，我就看你能坚持多久。来，坚持到永远。祝你成功。借你吉言。小伙子，搬得差不多了吧？赶紧走吧，我要锁门了呀。小伙子，大爷不瞒你说，我在这儿已经十多年了，看到30多家公司啊，都不到半年就倒闭了。这个创业啊，就像初恋，看上去很美好，以为很长久，结果是昙花一现，曲终人散了。大爷，记住我，我一定还会回来的。Settled all my scores when we are weary. Oh, I won't ask for any more. Now all's forgotten. Is this a chance for something new? A place to wander?你忙啊？长得真带劲啊。哟，怎么删了？分手了？跟别人跑了？死了。那您节哀。哥，我跟您说啊，假如生活欺骗了你，不要悲伤，更不要心急，因为接下来生活还会揍你。假如哪天生活不欺骗你了，作为成年人，咱们得学会自己骗自己。什么是成年人？就是晚上可以矫情，但是白天必须得拼命，您说是吧？温迪，
查一下，南星的公关是不是被易迅接了？是啊，做得还不错呢。是不是已经都发消息了吗？南星和易迅签了。哎，老唐，听说你们家寿兵升职了，恭喜你啊！那你们俩不得跳车？他这个数据我们已经核算过了，刚才数据输了，我们那家方案太火了，得看一下。你在哪儿？我要见你。啊？你先跟我解释解释。你先跟我解释解释，之前是谁千方百计不让我跟南星合作，然后现在自己又主动送上门去了。唐晨，我跟你在一起三年了，你真的一点都不了解我？贝贝啊，可以啊。我发现我真是小瞧你了。抢客户直说嘛，不就是客户吗？何必这么大费周折呢？玩大了，真的玩大了，都跟我玩到谈婚论嫁了。不就一个客户吗？直接说，早说，我让给你，我什么都可以给你，我当时谈了让你踩。那够了吗？还有别的事儿吗？没有的话我挂了。你别扯这些没用，你告诉我在哪儿，我见你。以后别来找我了，各走各路。还有，别再问为什么，有这闲工夫在这耽误时间，不如想想自己下顿饭吃什么。挂我电话？他凭什么挂我电话？他有什么资格挂我电话？他这是找死！怎么着？这是起死回生了？别看、啊，我没看。讨厌！啊？那我说了啊，我最喜欢的三部电影是《西西里的美丽传说》《天堂电影院》《海上钢琴师》。不会吧？全中了！这也太神了吧！再来，再来，再来！再来，再来！你写一个。好，那你说。我想想啊。最喜欢的颜色，傻不傻逼？好了，好了，三二一，灰色。你也太像我了吧！真的，这么冷门的颜色，咱俩都能。你为什么喜欢灰色呢？我觉得这个世界不都是黑白分明、善恶有道？你为什么喜欢灰色呀？我呀，嗯，因为你啊，因为你穿灰色的衣服最美、最漂亮。咱俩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你穿的就是灰色的，你还记得吗？明明是你像我，明明是你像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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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看到了？老人家餐厅。再来，再来，再来一个。
醒了？去哪儿啊？你他妈长能耐了是不是？你他妈还酒驾？你怎么不撞死你自己呢？再回吧你。你这属于酒驾，但由于是初犯，暂扣驾照6个月，并处罚金1000元。您好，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Sorry, the subscriber you dialed is power off.我四处打听，托人托关系的总算是问到了，原来是进局子了。怎么回事啊？就是酒驾被处罚了。行，我知道了。行，做得有点过分是吗？无论我有什么理由，他都不会原谅我，对吗？这张卡里有20万，你觉得他会收下吗？他这个人就是这样，他宁可饿肚子他也不愿意求我，这点你知道的吧？看上这样的女朋友，算你倒霉吧。以后照顾好自己，我相信凭你的本事，早晚能重整旗鼓，重建河山。我只能往前走，没法回头。要把你送哪儿去啊？你说你现在回家啊，说冰在你们家住着呢，你肯定也不想见他，是不是？哎，进来啊，进来。哎，把鞋换了。哎，这段时间呢，你呢就跟我们家住啊，
踏踏实实的啊，全当是休养生息了。到时候你呢，也别到处乱跑去了啊。啊，还有你车啊，那车呀、啊，楼下我给你找了个地儿，它撞成那样了，回头咱再修。就先跟楼下趴着吧啊。沙发上有套新衣服啊，待会儿先洗澡，洗完澡之后啊，我穿着这套新衣服，舒舒服服的啊。那个浴巾呀、啊，什么浴液，还有那个洗头发东西，我都给你备好了啊。我这会儿呢，去趟菜市场啊，再去趟超市。今儿晚上我给你露一下啊，给你弄点好吃的啊，压压惊，咱俩也喝一杯，好不好？别想了啊！这整个这事儿，它又不是你的错，对吧？就是你把你这么多年的积蓄都拿出来，给你那些员工当补偿金了，这对他们就算够意思了。这钱没了吧，咱也可以再赚，对吧？但是这饭咱不能不吃，对吧？觉不能不睡，回头你就睡小星那屋啊。还有啊，树冰这事儿啊，咱就翻篇吧，别再闹了啊！你再这么闹下去，你的命都搭进去了啊！我买菜去了啊，赶紧洗澡啊！